延续着上一次质询的课题，进一步请教司法院的秘书长。之前借由媒体的披露啊，我们大家非常痛心的发现，我们非常多啊的法官竟然在富商私密的笔记当中曝光。最高法院有十个法官过去跟这一名富商搭高铁的时候要坐商务舱，要他补票都不肯补，连这种小便宜都要贪的富商，但对我们的法官非常非常的慷慨，一堆富豪宴。我看到这个媒体的报道以后，我非常的痛心。最后司法院是把石木清移送了监察院，这个我知道，但是整件事情到目前为止，我发函跟司法院要你们的行政调查报告。我九月十七号发函去的时候，你们回函给我是说，因为行政调查程序仍在进行当中，没有办法提供。好，我也尊重你们的行政调查程序，我就静静的等待。结果你们行政调查程序终结了，我继续跟你们要，你们还是不愿意提供。请问司法院对于攸关这么重大、影响人民对于司法公信力的行政调查报告，拒绝提供的法律依据是什么？你们司法院回给我的公文我看不懂啊。作为一个堂堂的法律人，我跟你们要行政调查报告，拒绝提供，啊，拒绝提供，也没有任何法律上面的事由。司法院可以如此的质疑吗？来，请秘书长回答。跟委员报告哈，关于时迁委员长的部分啊，那个因为我们整个的调查报告跟相关的卷证啊，都送给这两个部分嘛，卷证归卷证的部分嘛。你卷证的部分要移给监察院，我没意见啊。现在我问的主体是行政调查报告之本身，你们为什么可以拒绝提供？因为我们考量到监察院审查他们所需要的调查程序，因为他们的调查还没有结束。现在两个部分哦，监察院按照监察法的规定，什么事情他可以揭露，什么事情他不能够揭露，那个是监察院的权责嘛。我现在在挑战的是，司法院做完了这个行政调查报告，凭什么可以不提供？法律上面的依据是什么？你如果这个是刑事侦查案件，侦查不公开，我可以了解。那你说行政调查还在进行当中，我也尊重你们。行政调查都已经结束了，到目前为止还拒绝提供，你法律上面的依据是什么？这不是质疑吗？你法律上面的依据是什么？请回答。跟委员报告，基本上啊，因为监察院作为宪法上的一个宪法机关，那么他在行使监察权呐、啊，那其中的调查权，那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应该比较完整的去尊重他。所以，因为我现在讲两个部分嘛，监察院他行使监察权的部分，相关的资料、相关的过程，他要保密还是要揭露，这是监察院的事嘛。现在我在挑战的是司法院凭什么拒绝提供行政调查报告啊？这个就是我要跟委员报告的。这个如果监察院无意要把哪个部分公开，那我们提供给委员。那这样子就奇没有 啊那这样就奇怪啦、啊。当初邱泰山官说司法的案件也移送监察院啊，人家法务部高检署坦坦荡荡的就把行政报告拿行政调查报告拿出来啦，怎么司法院的表现还比法务部差？作为法律人，我直接请教你，法律上面拒绝提供的依据是什么？你又讲不出来，那这样不就流于你们司法行政机关的质疑吗？法务部可以提供，为什么司法院不能提供？
你拒绝提供的法律上依据是什么？你告诉我，用道理说服我啊。那这不就流于质疑了吗？那还是你认为当初法务部公布行政调查报告这件事情是违法的？请你用道理说服我啊。报告，我没有办法去评论了。好，那你没有办法评论法务部，那你告诉我，你司法院拒绝提供的法律上依据是什么嘛？你讲又讲不出来啊！这个是密、机密、极机密，是有编密件，还是你有什么法律上的依据？今天法律人遇到了这样子让社会痛心的事情，能遮就遮，能盖就盖。请你们提供拒绝提供又讲不出法律上的依据，我没有办法接受啊。我想跟委员说明一下哈，这个讲说我们呢、遮掩，这样可能比较严重了哈。好，那我就说你拒绝提供嘛。那你拒绝提供不是遮掩是什么？我们没有拒绝提供给监察院，我们非常非常完整的提供给监察院。对啊，就是说我们如果同时把调查报告提供给贵院的话，那么这个就形同会监察院他们不愿意公开的东西，我们去把它公开了。我再直接讲一次啊，今天我坐在这边以法律人的身份请教你，拒绝提供的法律上事由是什么？你还是说不出来吗？我有说错吗？下一个问题。